蒸水蛋营养又好吃，但是很多朋友还是不会做，做不好，不知道是用热水、开水，还是用凉水，甚至上锅也不知道蒸多长时间。今天跟着视频来看一看我的做法。首先我们把准备好的鸡蛋放入大碗中，再放入一些清水，加入一点食盐，下手把鸡蛋表面给它搓洗一下。鸡蛋的表面非常的脏，有一些杂质、鸡粪甚至鸡毛粘在上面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把它洗干净，这样避免的我们在磕鸡蛋的时候把它打入碗中。现在我们再准备一个小碗，把洗干净的鸡蛋把它磕入碗中，加入少许的食盐。我们现在大概计一下，大约是这个小碗的三分之二到这一根线，这样大概计一下就可以了，不用那么精确。现在我们来准备一个大碗，把鸡蛋呢放到大碗中，这样方便打一点。用筷子把鸡蛋呢快速的搅打均匀，打的幅度要大一些，这样容易打好。像这样把它充分的打匀，用筷子提起来，没有蛋清挂起来就可以了。我们再把刚才打鸡蛋的小碗拿过来，往小碗里面加入刚刚烧开的热水，和刚才的鸡蛋的量是一样多。接着我们再兑入适量的清水，兑满这个小碗就可以了。水和鸡蛋的比例是1:1.5，这样我们就把兑好的热开水直接倒到鸡蛋液中，再次用筷子把它搅拌均匀。刚刚烧开的热水和鸡蛋的量是一样多的，然后冲兑上一些凉水就刚好这个温度，这样冲起来这个鸡蛋也不会形成蛋花。搅匀以后呢，我们再把它过滤到小盘里面。准备一个深底盘，然后我们滴上两滴的香油，再用刷子把它涂抹均匀，这样可以防止沾底，蒸出来的鸡蛋呢就不会沾在这个盘底，咬起来就非常的干净。这个边缘也要涂均匀。现在我们放入一个漏勺，漏勺尽量要这种深点大一点的，然后轻缓一点把这个鸡蛋液倒入盘中，避免产生太多的气泡。有这种少许的气泡，我们用勺子把它点破或者是把它舀出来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锅中我们可以提前烧一些水，水像这样起泡泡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把蒸架放在上面，再把准备好的鸡蛋液放进来，然后我们再放一个大一点的盘子盖在上面，避免这水珠滴落形成水坑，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给它蒸一下。蒸蛋的时间，准备一个小碗，放入大半勺的生抽，小半勺的香油，再来两勺的温开水。这样我们调一个简单的料汁，放一旁备用。小葱叶把它切成两段，再改刀把它切成葱花，切好把它装到小碗中备用。现在5分钟已经过去了，我们先关火，但是我们不要着急把它拿出来，先放它在锅中焖2分钟。2分钟以后我们再来把它打开，先把上面的盘子给它拿出来，要小心一些，不要烫到了啊。接着我们再把鸡蛋羹拿出来，这样蒸出来的鸡蛋嫩滑爽口，营养丰富，用小刀在上面把它划开，这样容易入味。再来这样划上田字格十字刀，接着把调好的料汁倒在上面，撒上葱花，点缀一下。看一下，这样非常嫩滑好吃的水蒸蛋就做好了， QQ 弹弹的，比果冻还要嫩。记住以上的这三点，学会了蒸出来的鸡蛋呢不会起泡，不会起蜂窝，非常的嫩滑好吃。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